我叫云妙妙，是镇南王世子沈宣安教养的金丝雀。你知道什么叫大佬的金丝雀吗？就是我这样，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，日上3竿才起床，躺在床上数银票，身边还跟着7、8个丫鬟伺候，这样美好又惬意的日子，他喵的在沈宣安被废除世子之位的那天破灭了呀！你是我的手云妙妙，你怎么还没走？我已经一无所有了，身上值钱的东西可全都给你了。全都给我了吗？我不信，我要搜一搜。男子汉大丈夫，说没有就是没有。那你现在变成穷光蛋，是不是以后都养不起我了？我都这样了，你还想让我养你，是不是有点过分？可是咱们当初说好的，我给你当白月光的替身，你养我一辈子，我替身都给你当了，你却只养了我3年，怎么看都是我血亏啊！男子汉大豆腐，说话不算数。啊！你别碰瓷啊，我下手很轻的。和你没关系，世子之争向来如此，不过是成王败寇罢了。沈轩，你别死啊！你死了谁来养我？你这样省心又省事的金主可不好找了喂！星星，你别睡啊！我没死。你命好，你滴满了假药，没能毒死你。不过王府咱们是待不下去了，我带你逃了出来。云妙妙，我给你的银子足够你下半辈子花销。你不是一直想过逍遥快活的日子吗？带上我就是给自己惹来天大的麻烦，为什么要自讨苦吃呢？你难道没听说过养在笼子里的鸟雀是无法在外界生存的吗？我当了你3年的金丝雀，早就被你养废了。身为金主，你要负责养我下半辈子，想对我始乱终弃，那不能够。死丫头嘴硬，你就是舍不得我。我是舍不得你的钱财，等你身体养好了，赶紧给我去赚钱。你敢打我，倒反天罡！哼，你现在吃我的用我的，连小命都是我救的，打你怎么啦？我还要睡你呢。不是吧，我都这样了，你还要睡我？这里就一张床，难不成你想让我打地铺啊？你就不能开2间客房吗？住客栈不用花银子的吗？对，不当家不知柴米贵，全身上下1文钱都没有的穷光蛋，也好意思养2间房，又不是没睡过，这时候跟我装什么装？往里面去！云妙妙，你变了，你以前对我百依百顺，温柔体贴。哎，醒醒吧，金主大人，有钱才是爷，现在我才是你大爷。好的，大爷，知道了，大爷，睡觉吧，大爷。嗨。来，我们这老仔。妙妙，大半夜的不睡觉，爬起来数银子，算怎么回事啊？以后你就不是世子了，这个家要靠我养，我可不得好好盘算一下咱们的家当吗？当家的有什么打算吗？京城咱们是待不下去了，毕竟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。你弟毒杀你1回，就有第2回。咱们现在是民，他是官，自古民不与官斗，惹不起咱们躲得起。我都想好了，等出了京城，我们就雇一辆马车，一路往西去樊城。我依稀记得樊城是我老家，虽说我爹娘把我卖了，但落叶讲究一个归根，是不是？咱们就去樊城，到时候再盘个铺子，做点小本生意，比如酒楼、茶馆、糕点铺什么的。你做账房先生，我……大猪，想象很美好，但是妙妙容我提醒你一句，你唯一一次下厨呢，就把我干翻了，躺在床上半个月下不来。要不是太医给你作证的话，我还以为你要下毒害我呢。就凭你的手，什么酒馆、茶楼、糕点铺，全都玩完。姑奶奶，我有的是银子，何须我亲自下厨？我请2个大厨，3个跑堂，自己甩手做掌柜，行不行？既然想做甩手掌柜，要不你把钱都给我，我帮你经营，保管你赚个盆满钵。好男人，休想打我银子的主意！哎，你那银子还是我给的，我凭本事从你手里赚的啊，那就算我借的，行不行？钱就是我的命，你听过谁把命借给你的？妙妙，咱俩好歹1日夫妻百日恩，你竟然不信我！我呸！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还各自飞呢！世态炎凉，人心不古啊！给你，这什么意思？暖床的赏钱。合着我才是金丝雀，不然嘞？我云妙妙的日子也是好过起来啦，竟然让金主大大给我端茶递水、洗衣洒扫。
云妙妙，你这个狠心的女人，我还是个病患啊，病患！你是中毒又不是生病，病来如山倒，毒去症如牛，休想在我面前偷懒。那给你。怎么良心发现，给我发工钱？做你的春秋大梦，给你银钱是让你去合记买桂花酥，赶紧去排队，输了就买不到了。行，云妙妙，你现在使唤起我是越来越得心应手了。谁让我现在是你金主呢？还不麻溜的去！云妙妙，你给我等着！莫欺少年穷！哼！怎么去了这么久还没回来？买个桂花酥都能把自己给弄丢了。沈轩安，我要你何用？我的好兄长，几日不见，你怎的这般狼狈呢？兄长真是生了一张好脸呢，哪怕落魄了，也有纯女人为了这张脸养着你。这就叫天生丽质难自弃，你羡慕不来。曾经的王府世子，如今只能靠女人养着，是什么得意的事吗？父王已经准备将世子之位传给我了。兄长，捡回一条命不容易，你若识相就滚出京城，没准儿我还能给你留条活路。你让我滚我就滚，那我岂不是很没面子？你找死！住手！宋小姐，你什么意思？沈轩安是我要保的人，你为难他，就是与我相府过不去。沈轩池，你还不是镇南王府的世子，别人怕你，本小姐不怕。别在我面前摆你世子爷的架子。要不怎么说兄长你命好呢？左一个红颜知己，右一个红袖佳人。只是你要小心，千万别让他们打起来，不好收拾。我们走。多谢宋小姐今日相助之情。轩安哥哥，你知道的，凌然要的可不是你一个谢字，只要你跟我回相府，爹爹答应会助你东山再起。助我东山再起的条件呢？只要轩安哥哥娶了我，宋家的势力不就是你的吗？我听说这些日子你都跟之前养的那个金丝雀鬼混在一起，不过是你从青楼里赎出来的小玩意儿，他能给你什么助力？一个相府千金，一个青楼妓子，谁能助你重登凌云？傻子都知道怎么选。轩安哥哥，跟我走吧。沈轩安，你救过我，我也救过你，从今往后你我两清了。清什么清？云妙妙，哪有你这样的金主啊？一言不合就要弃养，当初我可不是这般养你的。你怎么回来了？哎，你这话说的可真有意思。外面又是风又是雨，我不回来，难道我要在外边当游魂吗？你不是跟宋凌然回宋府了吗？我果然是没看错呀！你这没良心的小东西，看到我被人打都不出来救我，竟然还想着我跟其他女人回家。妙妙，你从我身上搜刮了那么多的家产，竟然不想着养我终老，我可是会伤心的。你这么会招蜂引蝶，哪里会缺金主养你？可我只想要你一个。云妙妙，此生你可不能负我。谁负你了？沈轩，你发什么疯？失心疯！我的金主不想要我了，我好惨呐！被人骗身又骗心，世上怎么有云妙妙这般心狠的女人？我都被她吃干抹净，她竟然还想着把我送给其他女人！你血口喷人！明明是你水性杨花，红杏出墙，我是青楼妓子，宋凌然是相府千金，傻子都知道怎么选。可就是有个傻子选了你。云妙妙，说好要带我去樊城，你可不能食言。沈轩，我在。你没发烧吧？跟着我，既没名又没利的，难得相府千金看上你，你不去抱大腿，岂不是可惜了？凌云直上又如何？东山再起又怎样？青城这滩浑水我趟够了，跟着你当个富贵闲人也不错。金主大人，求你怜惜，我很好养活。沈轩，你这从哪里学来的勾栏式呀？你当初不就是这么勾引？谁他妈勾引你了？我说错了，是我色欲熏心，自投罗网。沈轩，你可想好了，真的要跟我回樊城，平平淡淡度此生吗？幸甚至在。
那我就勉为其难带上你这个吃白食的。我家妙妙可真好。还有不到100里，咱们就到樊城了。等到了樊城，我们就按计划好的开一间铺面，你当小二，我当甩手掌柜。不是让我当账房先生的吗？你这张招蜂引蝶的脸，不去当小二可惜了。金主大大，你穷到要出卖自家金丝雀的美色了吗？谁跟银子过不去呢？银子和男色谁轻谁重，我还是分得清的。好啊，云妙妙，你这个渣女，你把我哄到手就不知道珍惜了。吃到嘴的鸭子，我还怕你飞了不成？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可就要以下犯上了。这还大白天的呢。无妨，我就爱陪着我家金主大人白日宣言。可这是在船上。没事啊，我不要脸，咱们当金丝雀，服侍金主大人才是第一要务。好家伙，沈轩安，你觉悟这么高的吗？想当初我给你当金丝雀的时候，都没你能豁得出去。你那叫金丝雀吗？你就是个米虫。今儿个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金丝雀的自我修养。沈轩安，你是这么花的吗？这在哪儿都能。妙妙，咱们有的是时间，慢慢玩。金主大大，日上三竿，该起床。我是金主，我说了算，这床我不起也罢。沈轩，今天你去铺子，回来的时候给我带桂花酥。遵命，我的金主大大。主子，账册有消息了。那群老狐狸可算是露出尾巴了。我来樊城半年，也该活动活动筋骨。天都黑了，沈轩安怎么还没回来？桂花酥是什么不归家的诅咒吗？怎么每次让沈轩安买桂花酥都要整出点事儿呢？回来了，沈轩安，你死哪儿去了？这么晚了你们是谁？来取你命的人。是沈轩池派你们来的。沈轩安都已经远离京城，不问世事了，你们为什么就是不肯放过他？沈轩池，他也配？世子爷离京不过是与圣上合谋的一场局，你以为世子当真是被迫害离开京城的吗？世子爷的新娘可是先皇异母同胞的亲姐姐，长公主去世后，她便被养在宫中，和太子一同长大。世子之位只有她不想要，旁人可夺不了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傻女人，你不过是太子爷光明正大离开京城，前往江南的一枚棋子，不是他甘愿与你隐居樊城，而是樊城恰好在江南，你明白？如今你已经没用，一颗没用的棋子，下场只有死。出来樊城的半年，是我一生中最惬意美好的时光。我与沈轩安在樊城安家，这里四季如春，风景如画。我以为我和沈轩安会这样白首到老，可我忘了，沈轩安是天之骄子，他生来尊贵，除非他自愿，无人能逆其锋芒。哪怕落魄，也只是他掩饰目的的障眼法。而我这个不离不弃的金丝雀，不过是他途中的一点调味品。去他喵的金丝雀！妈的，我这辈子什么苦都吃过，就是没在男人身上吃过苦。沈轩安，你完了！老娘说的，你彻底完了！你到底是什么人？阎王要你3更死，谁敢留你到5更？妾名沙曼华，黄泉路上，阎王面前，莫要唤错妾的名。妙妙，从今往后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家。哼，不过一场风花雪月的游戏，谁又能当真呢？听说了吗？这南王府被废的世子回京了，
太子殿下特意来城门口迎接呢。嘿，什么废世子，这会儿该叫镇南王了。这位小王爷单枪匹马前往江南调查贪污案，带回72位大臣的贪污罪证。当初他落魄离京，多少人看他笑话，都说锦上添花易，雪中送炭难。相府的嫡女当初对小王爷不离不弃，当街维护。此番小王爷荣耀归京，相府的大小姐也算苦尽甘来啊。轩安哥哥，太子殿下，阿轩，你这次深入敌营，找齐江南贪污案的罪证，可谓大功一件。父皇说要好好嘉奖你。之前你忍辱负重，凡是欺你辱你者，姑都会替你讨回来。多谢殿下。父皇在宫中设宴，给你接风洗尘，快随姑进宫，别让父皇等急了。宋小姐也一起来吧。是殿下。阿轩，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双剑一照面，寒光照彻恨笑眉眼。旁是多少寻常事，白头来见。轩安哥哥何必拒我于千里之外？你难道看不出圣上让你送我回丞相府，是有意让你我培养感情吗？宋小姐请自重，本王无意与相府结亲。我堂堂相府嫡女，都这般折下身段了，轩安哥哥为何就是不肯看我一眼？本王心里已经有人了。是那个云妙妙吗？我以为你和她不过是逢场作戏，结果你告诉我对她动了真心。她到底有什么好？不过一个青楼女子，哪里值得你念念不忘？她确实挺不好的，胸无点墨，好吃懒做，贪财吝啬，睚眦必报。你是相府培养的盛世牡丹，而她只是天生地养的一棵野草，她和你没得比。那你为何选她不要我？世上哪有那么多为什么？初见时我惊艳她的美貌，见色起意将她带回王府，养在别院。她既不红袖添香，也难解语解忧。可我与她在一起，就是很快活。我与圣上设局远离京城时，本以为她会弃我而去，可这个小财迷却摆出了一副要养我到天荒地老的架势。那一刻，我为她怦然心动。若说这辈子本王想与谁携手白头，只会是她，也只能是她。可她说不定已经死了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她若活着，天涯海角本王也会找到的。她若死了呢？那就别怪本王杀个血流成河。凡是与清风小院行刺有关的人，本王一个也不会放过。宋小姐，你最好祈祷相府与此事无关，否则怎样？否则本王会发疯。什么人？什么人竟敢行刺王爷？别杀我！妙妙，我知道是你。知道是我又怎样？狗男人，我没死你是不是很失望？妙妙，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？是解释你逢场作戏，欺骗我一颗幼小无助的心理，还是解释你始乱终弃，怕杀手去清风小院想要我的命？不是我没有派人追杀你。好，就当你没派人追杀我好了。可你欺骗我是事实，沈轩安，你有种！这辈子只有我骗男人的份，还没男人敢欺骗到我头上。可你也不骗了我吧？你这么好的身手，鬼才信你是个柔弱可欺的青楼女子。我隐瞒身份陪你玩是你的荣幸，你竟敢挑我的不是。沈轩安，今天我就让你知道谁才是大小王。云妙妙，你蛮不讲理就本王不会睡你，淹死活该。沈轩安，别装死，你的账还没算完呢。把风雨如墨，写尽一生都是错。始终等不来一场雨淋湿你我。那年你将满如果，我不该把月色惹。人不会如此那一个手。云妙妙，你怎么不干脆狠心点，把我给淹死算了？你以为我不敢吗？对，我就是赌你不敢。算了，你骗了我，我也骗过你，咱俩的账一笔勾销。从今往后，你我两清。凭什么你说两清就两清？云妙妙，世上再没有你这般狠心的女人，辜负真心人可是要下18层地狱的。你咒我？对，
我咒你了，你倒是杀了我！云妙妙，今天你要是不杀了本王，本王就嘲笑你一辈子。你就记得我的坏，怎么不记得我半点好呢？我是骗了你，可我不也把万贯家财都给了你吗？平日你连杀只鸡都不敢，去江南查案这么大的事儿，我怎么敢告诉你？我是利用了你，可是咱们讲点道理好不好？一路上你游玩享乐，本王可曾短了你的吃喝？这倒是没有。本王天皇贵胄，容貌绝色，陪你玩陪你闹，还陪你睡了呢。你到底有什么不知足啊？我骗你，那不也是怕你卷入是非，被吓到吗？这倒也是。得知清风小院遇袭的消息，我连夜赶回去，看着满地的尸首，却不见你的踪影。你知道我当时是什么感受吗？什么感受？恨不与卿同去。云妙妙，你不知道吧？那一刻，本王动过与你殉情的念头。你再说一遍。云妙妙，我想与你同生共死，若你死，我绝不独活。看透喜悦伤悲，百转千回，生死永相随。同生共死，绝不独活，这是我这辈子听过最美的情话，哪怕是骗我，也动人心魄。你怎知我是骗你？妙妙，我要如何才能让你相信我对你是一片真心？沈轩安，比起你的真心，我更珍惜自己的性命。你知道日月明教吗？听说过，那是一个从西域而来的杀手组织，杀人越货无恶不作，只要出得起价钱，王侯将相也杀了。不错，1年前明教接了一笔高价悬赏，要的便是郎君你的命，奉命来杀你的正是妾身。你日月明尊坐下彼岸期，见过镇南王，所以你以身入局，图谋的并非本王的真心，而是本王的命。真心固可贵，可妾身只想活着。再告诉王爷一件事吧，花开不见叶，叶落不藏花。妾身真名沙曼华。你见过黄泉彼岸的曼珠沙华吗？那是象征死亡的花。王爷，金丝雀和金主的游戏该结束了。你就是沙曼华带回来的男人，长得真不错，可惜眼光不好，偏偏喜欢上沙曼华那种冷心冷肺的女人。云妙妙呢？让她来见我。日月明教可没有什么云妙妙，只有彼岸姬沙曼华。你知道吗？她是明尊座下最锋利的一把刀，凡是她接手的任务，从未失手过。我以为这次她是玩真的，为了一个男人连命都不要了，可她最终还是在毒发的前一天把你带回来了。要不怎么说沙曼华够狠够绝呢？连心爱的男人都舍得放弃。他还好吗？都这个时候了，你竟然还关心他？这么痴情的男人，我怎么就遇不到？小王爷，反正你都要死了，何不与我共享极乐？我保证，比沙曼华更疼你。莎莉亚，我的人你也敢染指？好酸好酸，这是好酸的醋劲儿！哼，反正明尊已经下令，待雇主结清赏钱，就取他的性命。你们这对苦命鸳鸯，就珍惜最后的时光吧。怎么，你云妙妙也有心虚的时候，不敢上前来见我？你这张破嘴，无论在何种境遇下，都能惹我生气。听莎莉亚的意思，你中毒了。日月明教控制教众的手段吧，我既然将你带了回来，明尊自会赐我1年的解药。你都自顾不暇了，还管我的死活？好歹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你和我总不能都折在这儿吧？云妙妙，我只问你一个问题。爱过。诛杀令。明尊让我来通知你，雇主已经结清赏金，今日就是沈轩安的死期。明尊的意思是让你亲自送他上路。人我已经送到你房中，你与他好好道别。子时一过，便要动手。沙曼华，这是明尊给你最后的考验，你可别让他失望。明尊真是好邪恶的去我。相爱相杀，可不就是一场人间极乐吗？云妙妙，是你吗？为什么从头至尾你都没有怨过我？趋利避害，保全自己，有什么错？要怪就怪我，没能让你爱我更深更沉，甚至超越你的生命。那件嫁衣你能穿上给我看看吗？一定很好看。如果这是你最后的心愿，那便如你所愿。
嫁衣都换上了，不3败为礼，岂不有些可惜？又想占我便宜，不可以吗？可以。一拜天地，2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礼成。那一刻，春风伴野火，分手得惊到冒恩人，3000颜色，结婚动作声。时辰到了吗？沈轩，对不起。这时候说对不起，多没意思。云淼淼，你就该没心没肺一辈子，叫我一声夫君，我把命给你，好不好？夫君。哭什么？你家夫君还被你绑着，可没法给你擦眼泪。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，多大点事儿啊，也用得着哭哭啼啼的。黄泉路上，不过多等你些岁月，来世呢，咱俩求个好姻缘，别再这么凄凄惨惨，打打杀杀，你死我活的。像这样相爱相杀，你还愿许我一个来世吗？这辈子本王拿命换来的夫人，凭什么不能奢求下辈子、下下辈子、下下下辈子？沈轩，我愿许你生生世世。那别说好了，下辈子记得来寻我。我这么好的男人，世间少有。过了这个村儿，可就没这个店了。还有，这下辈子你要负责赚钱养家，我只负责貌美如花。淼淼，别哭。沈轩啊，对不起，真的，对不起的对白，只留一句独白。主上，人死了。哼，真不愧是你，沙曼华，亲手杀死挚爱的滋味如何？滚！我叫沙曼华，是日月明教的彼岸使。没有人知道云淼淼是我的真名。10年前，樊城遭逢旱灾，百姓一子而死，我被爹爹换给邻村的屠夫。那年我才8岁。或许是直面死亡的恐惧让我爆发出勇气，在屠夫磨刀霍霍走向我的时候，我用藏起来的碎瓷片割断了他的喉咙。我满身是血地站在乡亲们面前，曾经慈爱的长辈、友善的邻居，甚至亲生的爹娘，用惊恐的眼神看着我，口口声声唤我是怪物。我被他们绑上刑台，以祭品的姿态将我献祭给神灵。火焰将我吞噬的一瞬，我被日月明教的信徒救下，带回明教献给明尊。本尊喜欢你的眼神，像是一匹荒野孤狼，把他送进试炼窟。那时的我并不知道，日月明教的试炼窟每10年一开，上千资质绝佳的童男童女被投入其中，相互厮杀。10年后，只有最强的一人才能活着走出试炼窟的大门。若有人兮山之好孩子，从今往后，你便是本尊座下的彼岸姬，此名沙曼华。本殿与明尊合作多年，不知明尊有没有兴趣随本殿干一票大的？愿闻其详。父皇已经老了，他膝下成年的皇子唯有本殿和太子。太子若死，那皇位只能是本殿的。太子可不好杀，只要明尊助力本殿刺杀太子，事成之后，日月明教便是我晋国第1大教，而明尊则是1人之下、万人之上的国师大人。这笔买卖不错。那本殿就静候佳音了。沈轩安，你竟然没死！
沙曼华，你这个叛徒，是你出卖了我们。明尊这话说的，我家夫人与我夫妇一体，我们才是至亲至爱夫妻，他才不是叛徒，分明是护肤宝啊！大敌当前，还有对花蛇。不过瓮中捉鳖，算哪门子大敌？要不是为了钓出二皇子这条大鱼，我都懒得装死。平白害我家妙妙掉了几天的小珍珠，为夫都心疼死了。你们两口子能不能去旁边拧，可别祸害姑。太子殿下，你个孤家寡人是不会明白的，有夫人疼着爱着是种什么感觉？滚！那夫人，你看他恼羞成怒。哎呀，你快闭嘴吧！大庭广众秀恩爱是什么值得夸耀的事情吗？沙曼华，你可别忘了，你身上的紫夜龟每年都要服用1枚解药，杀了本尊，你也只有1年寿命。尊上说的解药是这个吗？小时候你嫌弃我偷鸡摸狗的本事，可这一手偷盗之术却能救我的命。我足足偷了你上千枚解药，够我和沙曼华活得长长久久。莎莉亚，连你也背叛我！能做人，谁愿意做狗呢？你们2个贱人，以为背叛本尊就能够堂堂正正的做人了吗？别忘了，你们就是一群从地狱里爬出来的渣子，世人只会把你们当作怪物。沙曼华，你以为沈轩安会一辈子对你好？他不过是利用你瓦解明教罢了。他那般身份尊贵的人，岂会对你动真情？要是他知道了你的过往，他早就知道了。什么？其实我第一次奉命刺杀他的时候就失败了。他就是天香楼新来的武君。是啊，世子爷。那把这杯酒送过去，就说是本世子赐给他的。叫什么名字？奴家姓尹，名妙妙。妙妙，确实是个妙人。进前来。是。还是一只会挠人的小野猫呢。奴家不但会挠人，还会杀人呢。美人这就投怀送抱了。你对我下药！一个青楼女子不会有你这样的眼神，孤寂而又锐利，像是碎落的星星，可真漂亮。你杀了我！我从小就想养一只小猫咪，可惜我对猫毛过敏。小美人，要不我养你吧？混蛋，你才是猫呢！别闹啊，小心把你给摔了。春日里的第一缕阳光照进房间，让我看清少年如画的眉眼。沐浴在晨光里的少年向我伸手。明妙妙，当我的金丝雀吧。沈轩安，你特喵的有病吧？知道我是来杀你，还把我留在身边。你的任务应该有1年实现吧？要不我们打一个赌，我若输了，1年之后我的命双手奉上。情情爱爱的游戏，你们这些公子王孙玩的也不嫌腻，想和我赌真心，可惜我没有心。画本子看多了容易长恋爱脑，谁跟你赌真心了？本世子和你赌1年时间，你会爱上当金丝雀的生活，衣来伸手饭来张口，山珍海味应有尽有。等我把你养成了米虫，你就再也不想回去做杀手。林妙妙，人生苦短，你就不想换一个活吧？说的我有些心动了。林妙妙，从今天起追随我，信奉我，本世子保证把你养得珠圆玉润。你他喵的才珠圆玉润！或许等我人老珠黄的一天，沈轩安对我情意不在，可那又怎样呢？离开他，我袁妙妙照样活得自在逍遥，几时相欢，情过分散。他要我一日，我便跟他一日。咱们当金丝雀的，不就是求分温饱吗？大不了换个饲主便是。银尊大人，我背叛你，只是我自己单纯想杀你而已。
云妙妙，你与我3拜为礼，已经是正正经经的夫妻，你休想踹了本王另见高枝。聒噪！你还嫌弃起我来了？我陪你演上这么一出死去活来活来死去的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！不求2位，麻溜的滚！沈轩，你杀父害弟，不得好死！明明是你和父王先动的手，要死也是你们先死，区区数次，真以为有父王撑腰就能蹦得到本王头上，还想学别人混个从龙之功？哼，也不看看二皇子是不是能扶得上墙？怎么样，这会儿玩脱了不？轩哥哥，你帮我来此是何意啊？宋小姐，本王说过，千万别让我查到你和清风小院遇袭的事有关，否则我会发疯的。我乃丞相之女，你为了一个青楼女子还能杀我不成？看清楚，你面前坐着的可是本王的亲王妃，上了族谱登册造印的那种，你勾结江湖草莽，行刺1品王妃，这样的罪名就算是丞相也保不住。轩哥哥对我当真如此狠心吗？我做的这一切都只是因为我爱你啊！嗨，爱人之前你总该先爱自己。你是相府娇养的盛世牡丹，家世显赫，容颜貌美，爱慕你的人如过江之鲫，你所拥有的一切，我10辈子都求不来。上天赐我一个沈轩安，为我办事坎坷，这是我应得的，你凭什么来抢？王爷，这般国色天香的美人，杀了多可惜。我既没死，她便不用偿命。你肯放过我？不过是个小女孩的嫉妒心作祟罢了，我跟你计较这些做什么？以后多在佛前替我祈福，保佑我平平安安，顺遂无忧，姻缘美满，子孙满堂。你让一个情敌替你求姻缘美满，子孙满堂？云妙妙，你杀人诛心啊！光是祈福还不够，你派人行刺，对我弱小的心灵是多大的打击啊！赔偿1万两精神损失费，不过分吧？王妃实在心善，要我说，怎么也该赔偿1万两黄金。1万两黄金？我不值那么多钱，你们还是杀了我吧。杀人？我不会，我就是一只柔弱可欺的金丝雀，你跟我提什么杀人？好怕怕的好吗？你有可怜见的，我家王妃杀鸡都不敢，你竟然让她杀人！你们2个颠公颠婆，滚了！我再也不要看见你们。清风白昼，王爷当真愿意放弃京城繁华，与我前往凡城归隐？什么归隐啊？那叫养老。我养你小，你养我老，这金丝雀的好日子，怎么也该轮到我享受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以后呢，你赚钱养家，我貌美如花。沈轩安，你风华正茂，正是该出的好年纪啊！躺什么躺？你给我起来啊！你可喵的，我才是金丝雀啊！